大家好，我是热光老师。接下来跟大家预报9月10号礼拜四个星座的运势，运气特别好的星座呢，第一个呢是射手座，气势很旺哦，在职场当中呢受人重视。第二个呢是母羊座，一样啊，应酬玩乐，而且呢桃花运特别旺。第三个呢是狮子座，你非常有魅力哦，不停对身边的人放电，桃花运破表。特别要注意的两个星座呢，第一个是摩羯座，感觉啊有一点点挫折，很多事情呢不如你的意，要自我调试一下。第二个呢是水瓶座，小人在背哦，有人在背后说你的坏话，低调回应就好。在星颜色以及数字的部分呢，风象星座朋友是淡蓝色，数字是2；火象星座朋友是粉红色，数字是3；水象星座朋友是橘色，数字是8；土象星座朋友呢是淡绿色，数字是6。